Hello， 各位，我现在人在八仙的自然公园这边，然后今天来八仙山这里没有要进去那个登山步道，只有在下面的就是森林游乐园这边逛而已。 八仙山森林公园的第2停车场，还有台湾八景的纪念碑。它是在1927年，有没有？然后在第2停车场就是这个纪念碑旁边，这边有一个登山步道。然后从那边过去的话是，它有一个。 就自然展示馆，我看一下哦。从那边过去是自然教育中心，然后从这边过去啊，等一下会看到那个神社遗址。然后今天也是跟我家人他们出团1天，主要是来八仙山跟古关这里。 然后它这里面的那个步道啊，全部都是很原始的，他们没有像其他地方就是全部都是这种楼梯，这边都是石头路。樱花林，好，我现在要去神社遗址，要从这边走。它里面的范围好像没有很大。 然后我今天来是礼拜6，人还蛮多的，好多游客啊。因为现在就是这段期间，台中人进来半价。然后现在还有个方案，好像就是到12月年底，12月30号，12月31号之前，只要你还没有进去过其他国家公园，出示你的身份证。 来这里都可以免费，就是全台湾啊，每一个国家公园出示你的身份证都免费。可是这个方案只有1次，如果你在其他公园就是用过了，那不好意思，来这里就没有了。好累。好，我现在到的这个是神社遗址。 对，现在遗址是这个吗？寻幽亭。哦，还有蜜蜂。所以神社好像已经被拆掉了。 现在好像被改建成凉亭的样子，再来看一下。这里还有一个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那里有一个，好像是以前就是神社的某种基座的样子。为什么？ 好，那我现在人已经离开神社龙，我要往前面那边去，还有一个竹林。好，我现在人已经就是进来竹子林里面了，然后我发现它的竹子林分两个步道，一个就是往上走，会去那个观海寺，然后这边是往下走，然后会去那个樱花林。
然后往下面走啊，要小心一点，因为它这边不像就是去观海寺那一条竹子路一样，就是有铺好的石头路，这边没有，这边全部都是一直下陷，然后它的路其实还蛮陡的，所以走这条路要小心一点。然后它的竹子林其实还好啦，没有到很广，就是一小部分而已。我之前去那个五元六角，那个竹子林超大片，很漂亮。你这样希望他考报标多少？昨天打电话，今天真的很多人，礼拜六。如果你来八仙山这里，你要去爬小百岳八仙山，要一直往上走，要往上面去。现在下面这里都只是森林国家公园而已，国家森林游乐园，还没有真正进去八仙山的步道哦。好，我现在已经离开神社遗址跟竹林了。竹林它其实离神社遗址很近，就是在旁边而已。然后我现在要去樱花林，所以要往下面走。从这边上去的话是去第二停车场。然后去樱花林这边一样也是全部都是下坡路段，要小心走哦。现在还没冬天，现在才秋天而已。我刚才去那个樱花林那里的时候，一朵樱花都没有，全部都还没有开啊，可能要等过一阵子，因为现在才10月多而已。明年1月才会开花。我记得樱花都是在那时候，冬天1月的时候才会开花。所以大家如果想要看樱花，这里也可以看。就是来八仙森林公园这里的时候，也可以顺便看樱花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已经绕一圈出来了，然后我现在要回游客中心，1公里。好，那我现在人已经离开那个刚才的步道了，回来车用道路上面绕一圈，这样其实还好诶，差不多1个小时有。从那个游客中心出发，然后到那个第二停车场那边有一个就是台湾八景，旁边有一个登山步道，然后就一直走。第一站我先去神社遗址，然后第二个地方我就是换去那个竹林。竹林它那里有2段，一段是往上，一段是往下。然后我刚才是往下，后来就到樱花林。然后因为现在不是冬天，现在是秋天，所以樱花都还没有开花。然后再来我就到刚才最后一个凉亭，然后下来就回来这个车用道路了。然后它这里的步道啊，很多地方不好走，是要很小心会跌倒。它没有像就是其他地方就是全程都有用那个石阶，没有，它这里很多都是很原始的，还不错。我觉得来这地方就是进来国家公园这里啊，如果你没有要走八仙山，基本上下面这个森林游乐园它这些步道就可以走了。沿途的风景其实也不错哎，好漂亮哦！后面这个山，然后那边还有一个桥，然后假日有很多大客车，尽量靠边一点，不然这样子很危险。我们现在已经离开刚才的八仙山哦，八仙森林游乐园，然后现在来这地方是武关
古关距离八仙山那边只有差不多开车20分钟而已，很快就到了。这里超多人在泡脚的。古关它这个温泉公园是供大家泡脚的，然后不用钱。原来烧来步道在古关这里哦。一直很想要来烧来这边，可以顺便去爬那个鸢嘴山。这边跟大家稍微更正一下，烧来步道跟我们一般知道的烧来山还有鸢嘴山，其实是不一样的。虽然从步道这里可以到烧来山还有鸢嘴山，可是会走得非常非常的辛苦。如果要去烧来山还有鸢嘴山的话，还是会建议大家走大雪山。封起来了。目前从古关温泉它这里进去的烧来步道入口目前是封闭的，关起来，因为步道正在整修。如果你要进去的话，可能要从另外一边的四季温泉会馆那边也有入口，从那边进去。下次可以换就爬那个烧来山还有鸢嘴步道，很漂亮，一直蛮想要来的。现在假日超多人的。主要是因为今天古关这里有活动。古关大道院，我现在在我们就是今天的最后一站，古关大道院。这里是主祀瑶池金母，还蛮大间的一间庙。漂亮的，而且他们好像，今年有蛮大型的活动，活动刚结束，所以现在灯笼那些都还没有收，就留着做装饰这样。这里还蛮适合，就是大家放假的时候啊。然后来这里踏青、休闲拜拜，然后刚好，古关这里7雄之一东卯山的登山入口也在这边，所以很适合就是来这里爬山，然后爬完顺便来就是大道院这边拜拜，然后爬完山之后啊，刚好温泉也在附近，所以也很可以排就是爬完山。然后再去古关温泉区泡温泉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也差不多就到这里喽。大家都不见了，是我一个人。好，那今天去了八仙山哈，跟古关温泉。还有最后这个地方，瑶池金母大道院这边还不错。古关这里其实也蛮好玩的，就来这里可能主要就是爬山啊，然后泡温泉，跟像这种风景区走走，蛮推荐大家来的啊。我个人本身也是一个还蛮爱爬山的人。所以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也可以来揪我爬山。我也会放就是之后爬山的一些资讯，在我的 Instagram 上面一样这边。然后我现在也有一个 Facebook 的社团，大家也可以加进来。目前社团是开放让大家自由进入，
啊，因为我在旅行社上班，我们家是旅行社，所以如果有最新的行程跟一些优惠的方案，我都会先放在上面。那加入社团的人，你们可以就是如果有名额的话，你们都可以优先录取这样子。那欢迎大家来加入哦。好 ，OK， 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。那谢谢大家收看，记得帮我分享、按赞，然后开启你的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是相当的凶悍，所以日本人来，他整个要他的问题蛮大的啊！你真的不幸吃到他的时候，超漂亮的。我们现在在老鹰溪步道这边。哥哥，请你手抓紧啊！再拉一点，再拉到那个前面路面，再拉，越拉越高越好。